在男嘉宾的情感经历当中，这哥们碰到的两个前任是比较少见的。悲观的人我们见的挺多的，他为什么老说自己活不到四十岁啊？最开始我也不知道，有一次生病非常的严重，然后我才知道他就是有先天性的疾病。当时这个说法有没有影响 你跟他的感情呢？那倒没有，但是主要是他的情绪有一点影响我们的感情。但我想问一下南京，你当时希望给他一个积极的价值观，你是怎么去跟他沟通这件事情的呢？我当时安慰他的角度就是说，到四十岁之前这段时间我们还是可以好好把握，不一定说非得以消极的态度来面对。比如说真的是医生对他病情的一个判断，不是来自于自己凭空想象，很有可能就是他的生命的长度差不多就在四十岁左右，他要跟你结婚你会接受吗？如果他的态度包括人生观更积极一些的话，就算是他活不过四十岁我也会跟他结婚。还有一个问题你要想，临近四十岁的那几年当中都是在漫长的病痛当中度过的，这个你有考虑过吗？这个我觉得既然在一起结婚了，我一定会陪他走到最后吧。还是个很有情义的。谢玲玉，男嘉宾，我可以理解为就是你在恋爱中就是只能接受另一半的正能量，不能接受负面情绪吗？并不是这个意思，你可以给我负面情绪，然后我们两个互相消化，但是你不能一直以这种态度一直的生活。23号，男嘉宾你好，因为我看短片里面你说在吵架的时候希望双方主动沟通，但是我是属于那种在沟通的过程中比较被动的，希望男朋友可以引导着我去解决这个问题。然后你是在这个过程中是属于主动一方还是被动一方？至少你有这个沟通的意愿。对。但是如果你直接就拒绝沟通，我觉得可能就比较麻烦。好的，谢谢。12号。男嘉宾你好，刚才你说到你女朋友一系列就是有一点点作的这个行为，其实我跟我前男友是有一点像这个状态的，只是说我可能更希望他能把多一点的关注度到我身上，我才会去做一些有一点作的行为。我觉得女生偶尔作一作也挺可爱的，但是不能在那些关键的问题上作。就比如说我有一次就是朋友过生日比较晚回家嘛，然后他下一次就直接夜不归宿，用这种方式来报复我，我觉得这种作就有点让人接受不了了。那你夜不归宿有跟他讲吗？我基本上不会夜不归宿。好的。8号人。男嘉宾你好。你好。我也遇到过就是男嘉宾第二个女朋友的类型，就是他朋友可能表达一下喜欢，朋友间拥抱一下我，他就一定也要拥抱一下他朋友的女朋友。那我这个前女友可能比你男朋友更过分，所以我是接受不了这一点。我也不太能接受。刚刚其实12号郑琪又提到这种小作跟男生提到他前女友的这种报复性行为还有一点小小区别。郑琪那种小作呢，他本质是安全感缺失导致的底线试探。他刚才提到的是一种亲密关系互动中比较危险的一种方式，就是这种报复式的链式反应。他这个行为的核心呢是自我中心主义。你现在让我有80不少，那我一定要你有80不少，我甚至要用同等的方式让你有80分，甚至更高。用这种方式来完成一种规训和改变，那这个方式看起来好像有合理性，但它很危险，但生活中其实还蛮常见的。你们的回忆涌来了吗？你继续说，说完就没了。所以我理解为什么他从一开始想带着他的女朋友去看离婚案例，就他其实也受过这样的伤害，潜意识里会很担忧这些行为引发的那个后果，我们一开始就在萌芽当中把它予以改变。对，所以我可以给你一个小建议，你看3对离婚夫妻的案例，另外你再去3个
你和他都公认婚姻比较幸福的长辈的家里吃顿饭，同时把这个天平平衡起来，我们看到某些行为可能往负面滑向会导致什么样的一个过程。但同时你也看一下，另外有一些你家一定会有一个二叔或三伯，他们家大家都公认就特别幸福，你去吃顿饭，你看同样的矛盾他们夫妻是怎么化解，是怎么一笑了之。你把两个感性的这种素材都建立起来，然后到时候就会两种路径，一个提醒一个引导，这样会比较平衡。好的，最后一个问题，李恒。男嘉宾你好，刚才我看你的那个恋爱 VCR， 我发现就是你一直在找女朋友的问题，没有讲自己有什么这个恋爱当中的一些问题，所以我想知道你恋爱当中的短板是什么。我恋爱中的短板可能就是有时候太理性了吧，就有一些可能情绪上的问题，我用理性的思维去思考可能 get 不到他那个点。想跟那个男生说说一个很有意思的点，就是其实你刚才在这个舞台上就重现了你刚才最初的那个，你想要的其实是想听几个离婚官司，对不对？刚才你的第二段 VCR 其实是呈现了两段分手的恋爱，然后恋爱中有一个报复性的行为，然后他们马上就感性的想到了自己可能曾经有过的报复性瞬间，迅速就灭灯了。这就提醒了你，如果将来你真的有一个对象要带他去旁观离婚官司的话，具有这样的风险。你想象一下，如果你刚才呈现的是两段很幸福的恋爱，同样的一些语词，他们的想象就是，哎，他们说的这些话这么幸福，我也喜欢说这些话，我会不会很幸福呢？灯就留着了。人是向往理性的，但要记住，人永远是感性的动物。好的，好，再见。